一步一步地走向衰退和破坏的危机中。近年来，人为破坏和环境污染，也使得土滨海洋生态体系遭受到严重的影响。资源日益枯竭，珊瑚礁生态体系衰退，美景逐渐褪色，渔业资源枯竭，许多物种如大型贝类、热带鱼、龙虾等等数量骤减，甚至消失，使得这片数十万年才形成的珍贵资产，在短短的10余年间就蒙上重重的阴影。为了保存这片海洋乐园，我们应该更积极，以具体的行动来防治污染，爱护海洋生物。让我们携手合作，共同来保护这片海域。大家一起来做到下列几件事情，各位大朋友、小朋友，你们说好不好呢？尊重每一种生物的生存权利，不伤害、不破坏及不采集珊瑚和其他海洋的生物，不饲养、不购买、不食用珊瑚礁区鱼类生物，并尽力维护海洋生物的生存权利。